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乐康。今天呢、要介绍一道台式料理咸酥虾，但是啊，我们要将咸酥虾做一点变化，我们要把多利多汁加到咸酥虾里面。至于怎么做呢？让我们看一下。蒜头切碎，蒜头大约七八颗就好了，切碎。切碎备用。葱，葱一支。切成葱花备用，辣椒一根，辣椒我们先对半，辣椒切好备用，还有一颗黄椒，黄椒切丁，少许就好了，让它配色用的。切好备用。先将虾子的须须去掉，去完以后我们再做一个割背的动作。好，将虾子割背。切这个虾啊，如果割背啊，它这个刀子如果没有那么利的话，可以从头这个缝这样切，这样切会比较顺。然后它这个有这个沙筋，我们要挑掉，对，要不然吃起来口感不好，而且会刷刷。好，切好备用。好，我们今天来处理一下今天的主角多利多汁。我选的是那个美式辣起司，我们就要打开。一半都不到，三分之一吧。等一下，跟虾子应该蛮搭的，我夹凉的。那我们先捏碎，用捏的就好了，这样比较快。你可以，不用捏到差不多这个程度吗？我们更正一下，这个口味真的是太辣了，我到现在舌头吃一片的舌头还很痛。如果没有办法吃啊，不要选这个口味。对，如果喜欢吃啊，一定要挑这个一片这个辣。虾子啊，上粉。上粉的过程啊，一样，里面一定要吃到粉，这样整个炸起来才会漂亮。虾子的粉已经上好，我们看一下油温，油一样就是抓一点小小的粉，然后丢进去。你看它很快浮起来，就代表油温已经可以了。油温高一点，澳门吼最好是沥干，我刚刚没有沥干，所以它会爆。好，再炸的时候小心一点。我们炸至差不多金黄色就可以了。我们的虾子已经完整了，我们把它倒起来。接下来我们来炒虾子。我们下油下都二分之一匙就好，不要太多。我们这个吃起来是要打伤打伤，油下太多的话会让我们有点水水的。什么是打伤打伤？打伤打伤就是很舒爽的感觉，它没有这样当当这样爆香料。下下，好，蒜头的香味炒出来，虾子下下。然后虾子下下以后啊，我们先下这个万用胡椒油，万用真的很好用，均匀的撒上去。接下来就是今天的主角啦，多利多汁。对，这个动作一定要快，把那个多利多汁的香味炒出来，让它融合一下。就是差不多是这样，再翻一下，翻一下。好 ，OK。好，现在要到了快乐的试吃时间，我们先来试吃一下这个虾子要怎么吃。对，吃这个虾子啊，我从来不吃虾头的，因为虾子的头里面都是装大便的。吃这个虾子啊，一定要用双手吃，不要用器具，这样才有吃虾子的快感。然后我们加一点那个多利多汁，因为我们放在旁边，我们把它和在一起。是吧？这样，来，这个虾子啊，跟这个多利多汁的味道非常的搭，就是吃你有吃到虾子的鲜味，然后嘴巴又有多利多汁那种酥脆的感觉，你会吃完一滴以后还会想要再吃第二滴。如果你有机会，一定要在家试试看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跟分享。有什么问题，欢迎在底下跟我留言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